为什么新风系统不选择季木森呢？我们是一家集研发、设计、生产、销售、智能化净化设备于一体的环保公司。别人有的我们都有，别人没有的我们也有。我们公司与众多大型酒店、餐饮、商场、楼盘长期合作，品质和服务值得让各位老板信赖。今天给各位老板们介绍一款家用单向流静音机型。这款机型是定向排风，有利于污浊空气有序排出，而且采用超厚镀锌板材质，经久耐用。关键是体积小、轻巧超薄，安装简便，还是静音节能、超低静音优化结构设计。我们致力于改善空气质量，提高生活品质，有需要的老板可以先点赞收藏一下。